昨天呢，整个共办最后一波呢降雨大爆发啊，尤其呢像这种呢大暴雨都是呢每个小时破百，甚至最高啊这个每个小时下131毫米，在苏澳的这样的一个最大时雨量，昨天6个小时就下了超大豪雨这样的一个等级的雨量哦，所以呢纷纷当然也破了在整个苏澳站的历史记录，在累积雨量还有在时雨量的部分，当然喽，在整个灾情的部分，在昨天整个宜兰非常的惨重，尤其在苏澳还有东山这一带。但是呢，最剧烈的降雨，我要告诉大家已经过了，但是台风还没有登陆。那么因此呢，我们就说了，在这次凤凰台风来台湾之前，第一波震撼教育，那就是呢给北部跟东半部所带来的这个共办降雨。那共办的情况又以宜兰这边雨势是最明显、最大、最为剧烈、最多的。那现在呢，整个这个共办的情况是已经过了，但是台风还没登陆哦，甚至呢台风还没登陆。我现在透过这一张卫星云图是要来告诉大家，事实上呢，凤凰台风已经不成形了。你可以从卫星云图当中呢看到，整个凤凰台风现在呢变成什么形？它已经没有一个台风的形状，也没有鸟的形状。事实上呢，它已经严重的高低层分离。所以我们呢，再用一个小框来告诉大家怎样的高低层分离。现在呢，你所看到这边呢，就是呢高层的，也就是呢整个凤凰台风高层的主要的云系。那这高层的主要的云系啊，你可以看到，目前呢导致像现在啊，在金门有在下雨，然后它的方向呢是往比较偏北的方向过去，也就是朝着金门还有大陆的方向过去。那底层在哪里呢？事实上呢，底层在这边。如果从卫星云图当中，其实你也看不清楚，完全看不出它的环流。所以呢，这种有点类似身体，它的身体呢是往金门还有大陆过去，但是呢，它的灵魂是朝着台湾，尤其呢台湾的恒春半岛而来。如果说我们用雷达回波图，我们还可以比较看得出来它的环流。从这个雷达回波图当中，您就可以比较看得清楚它的底层还有它的高层。所谓的高层，现在我们说了就在海峡上面，然后现在呢在这个金门这边有在下雨，时雨量呢差不多7毫米左右。但是呢，这个比较主要的高层的水汽云系也是这样子往北上去。好，底层在哪里？底层现在你有没有看到这边有一个圆弧状的？有没有？这个圆弧状的就是呢它底层环流。从雷达回波图当中，我们比较能够看清楚它环流的云系现在正在呢影响着恒春半岛还有东半部地区。那没有错，今天呢这凤凰台风就是呢这有点看不到它的灵魂呢，它整个环流呢还是底层的环流，还是朝着台湾而来。那因为环流还在，所以你可以看到，包括了环流还有外围环流的水汽，现在也还是在影响着整个东半部的降雨。现在来说的话，东半部的降雨还是比呢中南部，尤其南部来的明显。尤其呢现在这个时雨量来说的话，事实上像台东的卑南都有18毫米。那另外呢北边，也就是包括了淡水、基隆北海岸这边，主要是东北季风所下的雨，现在其实雨势也不小，差不多12到18毫米左右。那如果真正的要看出它接下来怎么走，我们就要从警报单、警报区域图来告诉大家了。从这一边来说的话，你就可以，因为是用画的，你就比较清楚，可以看到凤凰台风它的暴风圈。没错，它现在的强度其实坦白讲已经来到了轻度台风的下限喽。但是因为底层的环流还在，所以现在以中央气象署的资料，现在它呢这个7级风的暴风圈目前画这样，它7级风的暴风圈还有180公里，而且它的暴风圈在半夜凌晨0点的时候就已经接触到台湾恒春半岛的陆地了。那现在其实呢，在整个南部地区是有一点算是呢笼罩在它的暴风圈范围底下。随着凤凰台风逐渐的在靠近台湾，当然陆上的警戒范围扩大到哪里了？现在是云林以南、南投，还有花莲、台东、恒春半岛，包括澎湖，都在
路上的警戒范围之内。但是呢，我必须要讲因为这台风接下来越靠近台湾的过程当中，它的强度还会持续在减弱，然后它的暴风圈还会缩小。目前气象局的这一条路径，你可以看到是从恒春半岛来登陆，所以到时候真正要登陆了那个刹那之间呢，到底它还是不是一个台风？没有关系，我们还是持续给它看下去。那么另外呢，从风场图当中，我们来看看整个大环境。从这边你也可以比较看得清楚整个凤凰台风它的一个环流的一个情况。昨天的共伴降雨，事实上呢是已经过了，尤其在最后一波整个共伴的情况大爆发，主要呢都是在东北部地区。当然花莲这边也是有下一些雨，但是昨天雨是最猛烈的，都是在宜兰。那您可以看到现在整个共伴的界面，其实呢是已经来到了冲绳这一带，所以现在台湾这边所受到的影响，接下来就是呢整个凤凰台风它底层所带上来的环流，然后呢带上来的水汽的影响。今天来看的话呢，上半天今天的一整天还是东半部的雨会比较明显，那南部地区随着台风逐渐的在靠近，下半天开始南部就比较可以感受得到它的风跟雨。那另外呢，今天来看的话，西半部地区要注意，就是呢峡管效应的情况之下，整个沿海还是有比较强的阵风，所以我们从雨区预报当中来告诉大家，今天的好会安怎了。今天来说的话，还是有豪雨等级的降雨哦。你可以看到气象署所发布的豪雨特报部分，从这个基隆北海岸到东半部地区，都还是呢有豪雨等级的这样的雨量发生。那今天白天来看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东半部就是我刚刚所说的，虽然这个环流是它的灵魂，但是毕竟环流还在，所以它环流带上来的水汽包括了台东，包括了花莲，今天局部还是会有大雨到豪雨等级，主要这个都是受到它风向跟地形交互的影响，尤其台东的雨会比花莲还来得多，这一点我们还是要提醒注意的。然后呢，随着这个台风逐渐在靠近，预计差不多在傍晚5、6点左右，它会登陆到恒春半岛的地方。那它越来越靠近南部地区的雨，你可以看到就会越来越趋于明显。好，可是到了晚上开始，怎么北部地区这边的雨也多了？因为呢，这一次它如果呢这个凤凰台风是登陆恒春半岛的话，那它很快就过了。随着它呢过掉，来到了东部的海面上，那整个逆时针旋转，再加上东北季风的影响，所以反而从今天晚上到明天，甚至明天晚上，你可以看到北部的降雨反而明显起来，甚至局部地区从今天晚上的北部到明天白天的北部，局部会有较大雨势发生的机会。预计要到明天晚上之后，整体上来说，礼拜四的天气才会比较恢复稳定。所以最后呢，透过风跟浪的最后示警，我还是要提醒大家，今天来看的话，整个台湾附近海域都还有6到7米左右的浪高，风力的部分还是特别提醒，西半部地区整体上来说也都还有9到11级的强阵风，所以今天各位观众朋友还是不能够掉以轻心。东半部尤其宜兰跟花莲雨会稍微缓一点点，还是会下，但是呢，至少最剧烈的时间是已经过去了。这回因为凤凰台风它带来的共伴效应，在迎风面的宜兰地区，原本道路只是积水，但是缺陷不及，水越淹越高，而且将近1层楼高，甚至国军也紧急出动支援。而惊人的雨势也让镇长大叹，苏澳几乎整个泡在水中，像是在孤岛。原本道路只有积水，但强降雨不停歇，水排不出去，水位用飞快的速度上涨，多处店家像是电器行、小吃店、住宅1楼区域全泡在水中。说这是汪洋，不为过，因为水深已经到1楼快顶，快要迈向到2楼，就怕有人受困，出动救援的人数和机具也得越来越多。辛苦了。国军出动 AAV 管2栖突击车在路上行驶，无法进入的地方，则得要靠橡皮艇深入救援，不断找寻需要救援的民众。
你家有雨伞无？我等下压雨，今日感冒。协助救援行动不便的长者紧急前往避难。苏澳的这一夜，很多人不好过，像是处在孤岛内，不知该如何是好。这个整个苏澳市区几乎变成一个孤岛了。第一个，我们对外的道路其实都已经淹水了，车辆也没有办法进出。因为整个苏澳溪的这个溪水暴涨我们阿里史抽水站一直抽水，可是还是没有办法把这个水位降低。凤凰台风和共伴效应带来的强降雨，让苏澳降下惊人雨势，市区惨泡在水中，只求这雨别再下，台风早日过去，能尽快恢复家园。东森新闻生活中心综合报道。宜兰的居民可能心中都希望这雨不要再下了，因为这一晚好多地方都积水，像是在东山乡的五渊，就有民众出发离开家里的时候却被大雨给困住，甚至朋友拿游泳圈出发来救他，路上还遇到阿公阿嬷，他们也伸出手来帮忙。雨中拿着游泳圈踢水，这不是在玩，而是为了安全起见。有民众到宜兰东山乡住民宿，但大雨来得太急，朋友受困无法回去，他们干脆结伴同行，拿着游泳圈救人。没事。而他们在路上还遇到阿公求救，称阿嬷在1楼双腿无力，几名男子二话不说，帮忙背阿嬷上楼。镜头再转回苏澳，连续3个小时，时雨量都超过100毫米，甚至在一瞬间。变电箱因积水短路爆炸，现场火光闪烁，伴随巨大声响，整片街区陷入一片漆黑。在爆炸的瞬间，部分的民众还以为是雷击，消防到场冒雨抢修。另外，路面积水导致苏澳港外面的道路无法通行，连救护车都抛锚了，靠好几名人力推车，这真的需要帮忙。第一时间，国军来了。2栖突击车 AAV 拐协助行动不便的长者避难，因为水已经淹到成人肩膀的高度，这一夜成了苏澳的惊魂夜。东森新闻宜兰综合报道。台风凤凰北转 B 台，诡谲11月台若登陆，57年来头一遭，风雨有感续增强，凤凰不断进逼。致灾雨势全台警戒，东北季风共伴，雨量紫爆。东森新闻团队直击风雨最前线，专业气象团队权威掌握台风动态，锁定51频道凤凰 B 台特别报道。